续来到立法院，昨纳备联手第4届封杀掉中央政府明年度的总预算案。本地要来邀请到朝野食好解饭的行政院长杜英泰，态度嘛愈来愈强硬。国民党的立委谢良介讲，行政院若是这个心态，恐惊这个好解饭就真歹食咯。民进党是来回应讲，相信立法院、行政院两位院长的智慧，会共同找出破冰的方法。两位帅哥，左边胖一点的帅哥是执政党的王定宇王委员，右边瘦一点的帅哥是国民党的 AI 博士葛如君。联同朝野的立委做伙接待外宾，不过对外朝野是展现一团和气，不过内部同款对总预算案拢是火气。会不会觉得所有的预算都卡在原民会这边，没有办法过去呢？这个进法补偿不是已经3读过了，为什么可以不编组这个预算呢？面对对问，原民会主委陈志勇拢无讲话，因为总预算案第4届放动落来，关键就是行政院无编足对原住民的禁止普查补偿。若前一天总质询，杜英泰国讲一句无要浪费公文，态度强硬，嘛互哪位烦恼讲这拜五的和解饭局，感觉有法度食。我想吃不吃和解饭，这个在于院长的态度了。共吃和解饭的过程。这个问题应该能够迎刃而解。假如连这么小的问题都解决不了，那这个院长也不用当了。总预算这是关乎全民照顾，关乎国家进步跟发展啊。那我们都希望不要横生枝节，找出一个大家都能够智慧化解的方法。预算案的局势敢会出现曙光，就看两院伫拜五敢会当食一顿饭就解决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